各位老师，大家好，我是明师国际教育研究院线上课程负责人吴曼，非常荣幸受到 ATM 的邀请，来分享一些我在这个行业中的一些骄傲的时刻。我自己的话，最开心的高光时刻应该是组织编写的这本书《名师说英语课堂中的创意与巧思》，它里面呢就是收集了40多个老师的一线教学的课件案例，还有微课，每一个都非常的有创意。因为我上个星期做了一场讲座，叫做阅读教学中的可视化，所以呢，我给大家稍微的分享一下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黑板上有8种图，我们都知道它是那种 graphic organizer。那么 graphic organizer 呢，在阅读教学中其实是有非常多的应用的。比如说第一个圈圈图，你可以根据一个人的那个性格特点，或者说与他相关的所有的东西，你把它的中心词放在中间，与它相关的所有内容都放在那个圈圈内，做一个 brainstorm。第二个呢叫做 the bubble map， 叫做气泡图。气泡图呢是用于分析人物的性格的。比如说我们说一个人他非常的热情善良，或者说他非常的深思熟虑，都可以这样子把人的名字放在这儿，然后把他所有的 characteristics 写进去。第三个呢叫做 double bubble map， 这个呢是用于比较两个事物或者两个人之间的异同点的。比如说猫和狗，那么它们之间的共同点，它们都是宠物，对吧？那么 they are pets， 你写在这儿。然后猫是什么样的，狗有什么样的特点，那么写在不同的它们独属于自己的小框框里面。第四个呢叫做 the brace map， 括号图。括号图呢是用来讲解整体与部分的关系的。比如说我们说一本书，那么书的话它分为了封面，分为了内文，然后内文里面还有什么东西。第5个叫做the tree map， 树状图。这个呢是用于分类的。比如说我们知道现在非常流行那个垃圾分类嘛，那你可以说垃圾里面有干垃圾、湿垃圾、有害垃圾，还有怎么样的。那么分别每一个类别里面有什么东西。第6个叫做 the flow map， 流程图。流程图呢听名字的话，就是比如说就是一个流程嘛，就是 the step 1 step 2 step 3，那么就是很适合于讲那种应用文、说明文，讲一个事情的从头到尾。第7个呢叫做副流程图，它呢用于是讲的叫做 cause and effect。比如说现在那个全世界都是 global warming 是吧？那么 global warming 的 cause 有哪一些？那么它会造成什么样的后果？比如说南极的冰山给融化了，那么就写在这儿。第8个呢叫做 the bridge map， 桥形图。 The bridge map 呢是用于类比的。比如说我们说一本书里面的主人公可以类比另外一个，对吧？就像哈利波特，在哈利波特那本书里面可以类比Charlotte Web， 就是夏洛特王里面那个小猪 Wilbur。关于阅读教学中的可视化策略呢，其实我们是联合那个海豚出版社还有树传未来做过一套书，叫做中国风。这套书呢是一套分级阅读的读物，在里面我们就运用了可视化的教学策略，设计了里面的题目。比如说这本书里面这个地方是吕蒙。吕蒙的话呢，他的一生很坎坷，然后呢经历过一些大起大伏，所以我们设计了一个这样子的线，叫做故事山。那么对于每一个人来说，你可以写 In the beginning， 吕蒙 was taken by his mother to 邓当 his brother-in-law， 然后继续就是说他其实是遵照了一个经典的故事中的beginning, rising action, climax and falling action 这样子的一个过程。所以就是在给学生教一个人物的生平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用这个东西，故事山，非常的方便。然后呢还有一个非常非常常见，而且我相信很多老师也知道的策略，叫做 Five Finger Rule。 Five Finger Rule 它的意思就是把手指伸出来，然后呢我们可以让学生从 first next then and then finally 这样子的方式去做一个故事的总结。
相信我，这样的总结非常有效。对于应用文来说，它也有一些方法来教学的，比如说现在非常流行的一种教学的方法叫做 Thieves Reading Strategy。Thieves 的意思呢，就是我们要看它其实是7个字母组合起来的 T 叫做 title。读一本书，你肯定是要看它的封面，看它的标题的。比如说这本书的 title 叫做泰山，然后再比如说 H 叫做 headings。那么一本书里面它都是有那种小标题的。那么你在教学生阅读的时候，要让学生注意看这些标题，看了之后他就知道里面每一段是什么东西。比如说这一段看完之后，他就知道叫做盘古 and 泰山，它是讲的泰山的起源。OK， 那么刚刚讲到 headings 了，下面一个呢 Thieves 的 reading strategies， 第3个叫做 Introduction 不用说了，就是介绍，也就是说一篇文章或者说一本书最开始的地方，你要教学生他是怎么样引起你的阅读兴趣的。第4个叫做 E， 就是 Every first sentence， 这个不用多说了，每个英语老师都知道。第5个 V 可以强调一下，叫做 Visuals and Vocabulary， 尤其是里面的 Visuals。因为在教应用文的时候，很多时候学生他是不知道里面的一些生单词的，那么要善于利用里面的图片来给学生来讲解里面是什么东西。第6个叫做 E， 叫做 End of article or end of section sentence， 就是每一段话的最末尾讲了什么。最后一个 S 叫做 Summarize Thinking， 就是总结。所以呢，对于一篇应用文来说，如果你用了 Thieves Reading Strategy， 那么你这一篇应用文就会给学生分析得非常的透彻。第3个问题就是感谢你们问我，就是关于英语教学中的技术这一块呢，其实非常非常的繁复。但是我相信看这个视频的有很多老师是英语少儿教师。其实我知道大家应该是不太缺那种绘本资源的，因为相信在每一个群里，大家都会分享很多很多的那种绘本资源啊、阅读资源、听力资源、视频资源。我想给大家介绍一点，就是其实你需要善于利用一个搜索工具，叫做 Bing，B-I-N-G， 它呢是微软的一个搜索引擎。然后呢，请试一下 Bing.cn。然后呢，在里面看它那个 international 的版本，就是它的国际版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里面搜到的内容会让你尖叫。比如说，你试一下打开电脑，搜这里面这个关键词叫做 ESL Sheets。为什么给大家推荐这个呢？因为像刚刚说的，大家其实很多资源都不缺，但是可能有的时候你在出题的方面会有一些难点。因为毕竟我们是中国人，英语也是我们的 second language。那么这个时候给学生出题的话，其实有的时候我觉得并不需要你自己去出，但是你需要善于去找。所以呢，你搜一下这个，应该会出来很多很多让你非常开心的内容。这就是我给大家分享的英语教学和技术的一点结合吧。因为其实关于技术有很多很多的内容，如果只给大家讲一点，那么我觉得针对于少儿英语教师，可能你最喜欢的会是这样的东西。感谢各位老师刚刚听我在这儿巴拉巴拉的说了这么多。综上所述，就是我今天给大家分享的2个关键词，一个叫做 Graphic Organizer， 就是图形组织器，或者说你去搜 Thinking Map、Mind Map， 你都会有很多很多的收获。第2个叫做 ESL Sheets， 你相信我，一定会搜到很多让你非常喜欢的资源的。谢谢。